年过60之后，吃东西不再像以前那么容易了，牙齿偏弱，消化速度偏慢。有时候光是咀嚼一顿正常的饭菜，都让人感到疲惫不堪。然而，这正是人生中身体比以往任何时候都更需要蛋白质的阶段，以保持肌肉强健、步伐稳定，以及维持生活自理能力。那么，解决方法是什么呢？如果吃大分量的食物变成一种负担，那就用喝的吧。有些日常饮品实际上含有比鸡蛋更多的蛋白质，它们更容易吞咽，更容易消化，而且还带来额外的好处，例如减少发炎、促进肠道健康，并在您睡觉时修复肌肉。不需要刀叉，不需要咀嚼，不需要大餐，只要倒入杯中，小口啜饮，让身体从内而外自我修复。在今天的影片中，我将分享5种蛋白质含量超越鸡蛋的饮品，它们简单快速，非常适合任何想要保持强健体魄而不需要复杂饮食或艰苦运动的60岁以上长者。请耐心等到第5种饮品，那是几乎每个人冰箱里都有的东西。它提供的蛋白质将近是鸡蛋的3倍。但在我们开始之前，让我问一下，您早上通常喝什么？咖啡、牛奶，还是只喝水？请在下方留言区分享。我会仔细阅读每一则留言，如果这个话题对您有帮助，别忘了订阅并开启小铃铛，这样您就不会错过更多关于60岁后保持健康强壮的实用建议。好的，让我们开始吧。第1种饮品，牛奶，这是我们大多数人从小喝到大的饮品，但许多人在60岁之后就忘记了它。牛奶常常被认为只是小孩需要的东西，主要用来强健骨骼，但事实是，对于年长者来说，每天1杯牛奶对于保护肌肉、维持精力和力量都有很大的帮助。为什么呢？因为牛奶实际上提供的蛋白质比鸡蛋还多，1颗大鸡蛋含有约6公克蛋白质，而1杯8盎司或240毫升的牛奶则提供约8公克的完全蛋白质。这意味着它含有全部9种必需氨基酸，也就是您的身体无法自行制造的氨基酸。牛奶更有效的原因在于其内部独特的蛋白质组合，它含有乳清蛋白，会被快速吸收，以及酪蛋白，消化速度要慢得多。这种组合就像一个2阶段系统，乳清蛋白为您的肌肉提供即时的能量补充，而酪蛋白则在之后数小时内持续供给养分。尤其是在您睡觉的时候，对于蛋白质吸收效率自然下降的年长者来说，这种稳定的供应特别有价值。但好处不仅止于蛋白质，牛奶也是获取钙质、维生素 D 和维生素 B12 最简单的方式之一，而这些都是许多年长者摄取不足的营养素。钙质和维生素 D 能保持骨骼强韧，而维生素 B12 则有助于支持记忆力、专注力和神经系统健康。这就是为什么牛奶不仅仅关乎肌肉，它同时支持身体和心智。研究显示，经常喝牛奶的人往往能维持较多的精瘦肌肉，甚至可能降低跌倒的风险。而跌倒是60岁后对自主生活能力最大的威胁之一。想想看，您的饮食可能没有太大改变，但您的身体已经不再像30-40岁时那样建构和保存肌肉了。像每天1杯牛奶这样简单的事情，
就能帮助弥补这个差距。那么应该如何饮用呢？晚上喝一杯温牛奶可以让您平静下来，并在休息时提供缓慢释放的蛋白质来促进恢复。早上喝冷牛奶，或甚至将它加入咖啡中，可以为您带来充沛的能量和蛋白质，让您以强健的状态开始新的一天。如果您有胀气或乳糖不耐症的问题，像无乳糖牛奶或 A2 牛奶这样的选择，能提供相同的营养而不会造成不适，一天一杯真的就足够了。如果您还在观看，请在留言区打1。我很想知道有水致力于在60岁后保持强健，请继续收看。因为接下来是一种完全不同类型的饮品，它完全不含乳制品，但仍然提供几乎相同分量的肌肉、建构蛋白质，非常适合素食者、乳糖不耐症患者，或只是想要更清淡选择的人。第二种饮品，强化豆浆。如果您想要在不摄取动物性产品的情况下获得蛋白质补充，强化豆浆是60岁以上长者最好的选择之一。忘掉以前人们避而远之的那种淡而无味的版本吧。现代豆浆更浓郁、更滑顺，而且富含真正的营养价值。一杯240毫升的豆浆能提供约6.3公克的蛋白质，与鸡蛋的含量相当。但这里有一个突出之处，豆浆是少数完整的植物性蛋白质来源之一，它含有全部9种必需氨基酸，正是您的肌肉需要但无法自行制造的基本构成要素。这使得它对于随着年龄增长、保存精瘦、肌肉特别有利，而且不仅仅是蛋白质。强化豆浆通常富含钙质、维生素 D 和维生素 A， 这些都是年长者需要但往往摄取不足的营养素。钙质和维生素 D 共同作用，以保持骨骼坚固，而维生素 A 则帮助您的免疫系统跟视力保持敏锐。与杏仁奶或燕麦奶相比，豆浆处于完全不同的等级。虽然那些选择可能味道不错，但它们在蛋白质含量上远远不足。另一方面，豆浆在营养和功能上都可以与牛奶匹敌。对于肉类摄取量少或难以消化乳制品的年长者来说，豆浆是一个温和的替代选择。它不含乳糖，也不含酪蛋白，这两者是造成胀气和胃部不适的最大元凶。此外，它天然不含胆固醇，且饱和脂肪含量低，对心脏也很友善。最棒的是，它用途广泛，您可以加热后在睡前啜饮，早上冷饮，淋在燕麦片上，甚至混入咖啡中以获得滑顺的口感。只要选择无糖品种，以避免添加糖分，并检查包装上是否标示强化了钙质和维生素 D， 您不需要太多，每天1杯就足以开始看到效果。如果您还在这里，请在留言区打2，让我知道您真心投入于自然，建构力量，别走开。因为接下来的饮品不仅有助于肌肉，还能治愈您的消化系统，使您的身体更容易实际吸收所吃的营养。第3种饮品，科菲尔发酵乳。科菲尔不只是另一种乳制品饮料，它是一种活性发酵食品，由克菲尔菌力制成，其中含有超过60种不同菌株的益生菌和酵母，可以把它想象成肠道的墙。大动力来源，提供益生菌来恢复消化功能，强化免疫系统，平息发炎。最重要的是，
让您的身体更容易实际利用所摄取的蛋白质。一杯约240毫升的科菲尔含有约8.8公克的完全蛋白质，这比一杯牛奶还多，几乎是一颗大鸡蛋的1.5倍。科菲尔如此独特的原因在于发酵过程，蛋白质被预先部分分解，这意味着年长者可以比普通牛奶甚至优格更容易地消化和吸收它们。这个里有一个许多人没有意识到的问题：60岁之后，您肠道中的细菌群落开始改变，有益微生物减少，有害微生物增多。突然间，您的身体难以从所吃的食物中提取蛋白质和钙质，这意味着您可能吃得很好，却仍然在流失肌肉。这就是科菲尔如此有价值的原因。它不仅仅给您蛋白质，它还修复让您吸收蛋白质的系统。科菲尔中的活菌会重新平衡肠道菌群，减少发炎，并加强肠壁，使营养素更容易通过研究甚至显示，定期饮用科菲尔可以减少与年龄相关的肌肉流失。这个过程被称为肌少症。科菲尔还能平息慢性发炎，这是导致关节疼痛、僵硬和疲劳的根本原因。对于处理消化缓慢、便秘或进食后感到沉重的年长者来说，科菲尔能温和地恢复规律性，而且由于发酵过程分解了大部分乳糖，即使是对乳制品敏感的人也能轻松耐受。至于如何使用它，每天喝一杯，最好是在早上、空腹时或睡前，以获得最佳效果。您可以单独饮用，加入少许蜂蜜调味，或将其与水果混合成冰沙，只要确保选择原味无糖的版本。以避免不必要的糖分，科菲尔不仅仅是饮品，它是一种工具，可以让您的整个消化系统重新运作，使每一口食物都更有价值。如果您还在观看，请在留言区打3，让我知道有水认真对待从内而外的健康，而且别离开。因为接下来的饮品完全不同，它来自动物，但不是来自牛奶，它是慢火熬煮数小时后得到的东西，对关节、皮肤和消化系统都有深远的帮助。第4种饮品，骨头高汤。骨头高汤可能看起来简单，甚至过时，但它是最具治疗性和营养丰富的饮品之一。您可以在60岁后饮用，当骨头、关节和结、地组织在水中慢火炖煮数小时，有时甚至一整天时，它们会释放出丰富的胶原蛋白、氨基酸和矿物质，而这些正是身体迫切需要但往往摄取不足的。一杯自制骨头高汤约240毫升，可以提供6到10公克的蛋白质，具体取决于骨头的类型和烹调时间。虽然这个与鸡蛋相当，但真正的力量在于这个种蛋白质的形式，胶原蛋白和明胶，这些不仅支持肌肉，还能重建软骨，舒缓关节疼痛，并改善皮肤弹性，而这些都会随着年龄增长自然下降。胶原蛋白是身体中最丰富的蛋白质，但到了60岁，您的身体产生的胶原蛋白比20岁时少得多。这种下降会导致关节僵硬、皮肤松弛，甚至肠道内壁片薄，这可能引发消化问题。骨头高汤直接提供您的身体重建这些组织所需的构建块，它
它还富含甘氨酸和脯氨酸等氨基酸，有助于修复肠道内壁并减少发炎。对于处理肠漏症、胃食道逆流或慢性胀气的年长者来说，骨头高汤可以成为温和、修复性的日常习惯。许多人注意到，饮用数周后，消化得到改善，关节疼痛减轻，甚至整体能量水平提升。除了蛋白质之外，骨头高汤还提供钙、镁和磷等矿物质。这些矿物质会从骨头中缓慢沁出到汤汁中。这些矿物质不仅支持健康的血压，还能预防夜间抽筋，并可能帮助您进入更深沉、更舒适的睡眠。将它融入您的日常生活，很简单，您可以像茶一样热饮，用它作为稀饭或炖菜的基底，或将其倒入燕麦或大麦等煮熟的谷物中。自然的添加蛋白质，用骨头、姜、洋葱、苹果醋和蔬菜慢火熬煮数小时的自制高汤，提供最丰富的风味和营养。如果您购买现成的，请选择低钠品种，以避免过多的盐分。特别是如果您在注意血压的话，骨头高汤不是急效药，它的作用是渐进的，但当定期饮用，即使只是每天一杯，它会悄悄地强化您的关节，滋养您的身体，并随着时间带回输释感。这是一种温和、可持续的方式来支持长期的韧性。如果您还在观看，请在留言区打4。我很想知道有谁致力于从内而外保护自己的身体，别走开。下一种饮品可能会让您惊讶，它含有将近3倍于鸡蛋的蛋白质，味道很好，不需要费力准备，而且很有可能它现在就坐在您的冰箱里。第5种饮品，高蛋白冰沙。当大多数人想到冰沙时，他们会想到甜点心或水果饮料，但对于年长者来说，一杯准备得当的冰沙可以远不止于此。使用正确的食材，一份冰沙可以提供15到20公克的蛋白质，几乎是单颗鸡蛋的3倍。这一将它从轻饮料变成一顿完整的餐点，能促进肌肉修复，平息发炎病，支持消化。冰沙的美妙之处在于它们的多功能性，您不必为了健康而牺牲味道，两者可以在一杯中结合。方法是将我们已经讨论过的富含蛋白质的基底之一，如牛奶、强化、豆浆或克菲尔、与希腊优格、坚果酱，甚至1勺蛋白粉等添加物混合，您就可以创造出一杯能强化和激励身体的超级冰沙。对于正在因对肌肉流失、腿部无力或早上缺乏食欲的年长者来说，冰沙提供了一个简单的解决方案，不需要咀嚼。它们在胃里感觉轻盈，而且您可以根据需求调整，加入香蕉、蓝莓或草莓等水果，甚至一把绿叶蔬菜。您还会获得支持肠道健康并保持消化顺畅的纤维。另一个优势是，在起床后或进行轻度运动后，立即喝冰沙，可以启动身体建构肌肉的能力。这个过程会随着年龄增长自然减慢。如果您经常感到疲惫，或注意到从日常活动中恢复需要更长时间，
很可能是您缺少像亮氨酸这样的关键氨基酸，富含蛋白质的冰沙，正好在您的身体最需要时提供这些氨基酸。这里有一个简单的食谱，供您尝试：将1杯克菲尔、半根香蕉、1汤匙花生酱、半杯冷冻蓝莓和1勺无糖蛋白粉与冰块混合，只需几分钟，您就得到一杯滑顺美味的奶昔，同时也是一顿恢复餐。像杏仁酱、香蕉混合冰沙或花生酱、果酱风格混合冰沙，这样的冰沙每份可以轻松达到18到19公克的蛋白质，即使是莓果、克菲尔、冰沙也能提供约15公克。同时还有支持消化的纤维。真正的秘诀不只是偶尔达到高数字，而是让它成为每日习惯。以一杯味道好且提供真正营养的冰沙开始您的早晨，可以让您的身体在对抗年龄相关的肌肉衰退方面获得稳定的优势。如果您还在这里，请在留言区打5。第6种饮品：豌豆蛋白饮料。如果您正在寻找不来自牛奶或肉类的蛋白质来源，豌豆蛋白饮料是60岁后可以做出的最明智选择之一。与蛋白质含量低的杏仁奶或燕麦奶不同，豌豆蛋白天然富含营养，提供与牛奶相同水平的营养。一份240毫升的豌豆蛋白饮料提供约8到10公克的蛋白质，已经超过鸡蛋。更重要的是，它富含支链氨基酸 BCAA4， 如亮氨酸、异亮氨酸和缬氨酸。这些氨基酸是直接向您的身体发出信号的线，再开始建构肌肉。对于肌肉随着时间对蛋白质反应变得较不敏感的年长者来说，这使得豌豆蛋白特别有价值。但它不仅仅是蛋白质，豌豆蛋白还富含精氨酸，这是一种能促进一氧化氮产生的氨基酸，这意味着更好的循环，更多氧气输送到肌肉，以及更快的清除废物，帮助您的身体更有效的恢复。除此之外，豌豆还提供植物性铁质，支持稳定的能量水平，并有助于对抗疲劳。这是我们随着年龄增长常见的问题。它最大的优势之一是对消化系统非常温和，不含乳糖，不含酪蛋白，不含麸质。豌豆蛋白饮料对肠胃友善，适合几乎所有人。对于喝牛奶后感到胀气或不适的年长者来说，这是一个绝佳的替代选择。此外，它天然不含胆固醇，且饱和脂肪含量非常低，这也使它对心脏健康有益。您可以在早上单独饮用，将其与水果混合成冰沙，或在散步后饮用，以支持恢复。为了获得最大益处，请选择无糖版本。如果可能的话，寻找那些强化了钙质和维生素 D， 以提供额外骨骼支持的产品。每天只需1杯就能产生明显的差异，帮助您感觉更强壮、更有活力。我想知道有水真心致力于以自然方式重建力量。第7种饮品：乳清蛋白奶昔。如果有一种饮品将蛋白质提升到最高水平，那就是乳清蛋白奶昔。数十年来，运动员一直依赖乳清来建构力量并更快恢复，但大多数人没有意识到的是，乳清对于60岁以上的成年人来说可能同样有价值，甚至更有价值。一份将乳清蛋白混入水或牛奶中的奶昔可提供20到25公克的完全蛋白质，这几乎是单颗鸡蛋的4倍。
远远超过我们迄今介绍的任何其他饮品。更好的是，乳清特别富含亮氨酸，这是启动肌肉生长开关的关键氨基酸，这至关重要。因为随着年龄增长，身体对蛋白质信号的反应变得较不敏感。乳清通过提供强效浓缩剂量的肌肉渴望的确切氨基酸，帮助克服这一障碍。与酪蛋白或胶原蛋白不同，乳清消化速度快，这意味着它被快速吸收，并直接用于重建肌肉组织。这使得它非常适合年长者在早上第一件事，或在散步或阻力带运动等轻度运动后应用。对于任何正在因对肌肉流失、腿部无力或恢复缓慢的人来说，这个种快速吸收可以产生巨大的差异。它不仅滋养肌肉，还支持免疫力。这要归功于乳铁蛋白和免疫球蛋白等化合物。同时，通过让您更长时间保持饱足感，而不摄取额外的脂肪或糖分，来帮助维持健康体重。享用它的最简单方法是作为简单的奶昔，只需将1勺乳清蛋白粉、与水、牛奶，甚至豆浆或豌豆奶混合以获得额外营养。想要更多风味，可以加入半根香蕉或一些冷冻莓果，始终选择无糖、低添加物的乳清粉。如果您有乳糖敏感，请寻找乳清分离蛋白，因为它含有非常少的乳糖。一致性是秘诀所在。每天1杯乳清蛋白奶昔可以帮助弥补许多年长者面临的蛋白质缺口，使维持独立性、力量和能量变得更容易。就是这样，7种简单的饮品，每一种都比鸡蛋含有更丰富的蛋白质，每一种都旨在帮助您在60岁后保持强健，保护关节并保持活力。请记住，每天的小选择可以随着时间创造巨大的改变。如果您觉得这支影片有帮助，请按赞、订阅，并在下方留言。我很想听听您会先尝试哪一种饮品，保持健康，保持强壮。我们下次见。